我们有很多的小朋友刚开始以为是肺炎，查也查不出来，最后到我们这里的时候，肺里面都有空洞啊、卡血啊。要涉及到中考、高考，甚至一听说要休学，就直接就不愿意治疗了。但是这个人的情况，你一打开腹腔以后，肠道里边的大便呀、肠渍呀，还有这些淋巴结呀，全部都混在一起。就是慢性的感染，经常会伴有重度的抑郁。对，今天我是被感染科的医生包围了。今天我来到感染科，其实是有个特殊的缘由。我自己管理的病房有一个小朋友，是一个11、12岁的少年。这个人呢，刚开始他是反复发烧，有点咳嗽，但是时间越来越长，一直到1个月，我们拍了胸片之后就发现有点诡异了。这时候给他做了 CT， 我们看到的是白肺说不上，我们可以说是雪花肺。那我们病房就觉得这个小朋友有一个特殊的疾病，要高度警惕的，就是我们儿童的结核病。给他做了皮肤的试验，没有到24小时就已经明显的阳性了。我们就联系了黄丽树主任，因为我们的感染科是浙江省儿童结核病诊治中心，所以我们把这个专病送到了专科来进一步诊疗。今天我就想来看看这个小朋友到底怎么样。这个病人我知道，当时是我接诊的，我们当即就给他做了一个血液的一个高通量的2代测序，病原学明确是一个结核分支杆菌的感染。同时呢，我们让小朋友做了一个浓钠雾化，让他把他的深部的痰给吐出来，从这个痰里面去找了一下这个结核，他的一个结核的核酸片段也是阳性的。现在治疗已经强化期2周了。目前孩子的咳嗽、体温已经完全好转了。那是蛮好的啊。我们有很多的小朋友刚开始以为是肺炎，查也查不出来，最后到我们这里的时候，肺里面都有空洞啊、卡血啊。到现在我要跟别人讲说，结核会肺里面卡血的，一脸盆的，他们都没有听过这样的故事，觉得林黛玉就这样的呀。你说的对，林黛玉就是非常典型的一个例子啊。光是卡血的，我手上至少已经接诊过2例，然后都是那种卡出来的血都是很多，鲜红色一袋一袋装起来的。有些家长就是可能不想做，有些家长就觉得我只要不查出这个毛病，我就没看到就是没有。对，有个妈妈就这么说，我只要不查，我就没有这个结核。我碰到过一例，这个小朋友起病还是比较急的，是一个小学6年级，发热咳嗽5天，然后突然嘴巴一捂，手上就是一滩血，到了晚上的时候就开始呕血了。从他的这个肺部影像学的表现他已经形成了一个很大的空洞，这个起码要半年了，是对吧？对于这样的病例，我们都是立刻上报，要求在24小时之内，当地的疾控、当地的学校接到管控要求之后，会立刻着手开展学校内的筛查。中国的儿童的检出率是远远低于全球的水平的，我们只有2%，这是检测技术的能力的问题。还有呢，儿科医生的这个不是真实数据，这个只是我诊断出来的数据啊。因为呢，全世界的结核儿童的平均是12%，那欧美国家的也是10几我们中国的有没有比欧美国家的发病率低？这个是存疑的。所以呢，我们是觉得在儿童专科医院里面应该要有这么一个结核诊治中心，这样大家至少会认识到儿童结核大概是什么样的表现。据我所知，我们成立了这个浙江省儿童结核病诊治中心之后，我们诊断的病例和治疗的病例是迅速上升对，外省都很多病人慕名而来的。我觉得最值得骄傲的一点，那就是呢，我们目前保障了浙江省以及长三角地区的儿童结核的重症的零死亡，因为哪怕是在欧美国家，它的结核的重症的死亡率都高达20%到60%。像我们去年是救治成功了全球年龄最小的一位小朋友，他只有800克，24周。刚才我们听到很多卡血的这些最后的结局好不好？都挺好的，经过治疗之后都挺好的。这个治疗是漫长的，对，家长能接受这个漫长吗？我们都是6个月是吧？标准的，甚至更长。经过我们不停的劝说，基本上都是能够继续治疗下去。虽然就在这个过程中，有些家长是不愿意做检查，有些家长是不愿意吃这么长时间的药，还有一些家长是因为要涉及到中考、高考，甚至一听说要休学，就直接就不愿意治疗了。有学业的压力。对，我之前有碰到一个小朋友，他是一个脊柱结核。脊柱？对，还是比较少见的。他是大半年的，说是运动之后说有点隐隐的痛，家长也没当回事儿，小朋友们也比较坚强，也没当回事儿。然后有一次突然剧烈运动之后，突然说不能走了，做了磁共振之后
我们也吓了一跳，两侧的这个腰大肌这边全是脓，然后呢，休11和休12吧，好像都是有骨折的那个现象。这个脓哦，从这里一直延续到盆腔、大腿根部，差不多是有40公分吧。非常长，非常大。每天给它冲脓，每天给它冲，然后冲了整整1个月。对，现在走得很好，完全没有损伤到神经，可以正常的行走。这个是真的是让大家心安的一个结局。我们还有另外一个病例，它是腹腔结合的，也是非常重的。这个是一个上初中的一个大女孩子，她的个子有1.59米，但她体重却只有30多公斤。她已经反复的肚子痛有2年多了，但是一直没有去就医，就是忍着嘛。突然有一天就是肚子痛的特别厉害，受不了了，然后到我们医院急诊去做了个 CT， 就是肠子里边的大便呀、气体啊，全部都漏到我们腹腔里边了有一个肠梗阻腹膜炎的一个表现，马上就拉到急诊手术室去做手术了常规来说呢，我们就是一个主刀医生就可以完成1台手术，但是这个人的情况，你一打开腹腔以后，肠道里边的大便呀、肠子呀，还有这些淋巴结呀，全部都混在一起，他的手术是非常高难度的，所以我们外科医生马上又请了其他另外一个外科医生来支援，2个外科医生然后连续作战整整7、8个小时，才把这个小姑娘从这个生死线上拉回来。这个也真不容易啊。得亏到我们医院啊，如果真的是一个级别低一点的医院，可能这条命拉不回来了。在开刀的过程当中，他的淋巴结像灯笼一样的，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他们就立马打电话给我们说要转过来，并且提醒我们呢，说这个小朋友很可能是救不活的。这个娃他有2米左右的小肠，肠子有将近一半都已经坏死了。最后做了一个临时的一个造瘘小朋友也确实特别痛苦。他整个治疗过程因为病情很重也很漫长，最关键的还是他的肺，那个肺很多地方都已经烂成一个空洞了。就经过我们医院多个学科团队的一个联合治疗，他现在体重从原来入院的30公斤长到了38公斤左右，他的这个肠子后来已经顺利的通过手术关回去了。已经有出院的曙光。前面因为这个肠子的问题，小朋友的心理状况每况日下，一直卧床，每天这么多的盐水，各方面的原因，感觉他的求生欲望都不是很强烈的，有段时间。就是慢性的感染经常会伴有重度的抑郁。对，我们会在重症的结核的病人当中呢，同时会请心理科进行疏导。儿童的结核的依从性是很难的，尤其是小孩当中的片剂，因为结核都是一粒一粒的药，吃起来是非常困难的。我们是今年拿了国家科技部的重点研发项目，想办法做短程，把目前的6个月的疗程打到2个月，把它的4种药放到1颗的分散片里面，洋在水里面让小朋友喝。这个项目下个月开始启动。对，这个真是福音啊！这我们全国唯一一家太棒了这个体现了我们国家双中心的这个医院的一个实力了。谢谢叶主任。还有很多的路要完善。那么这个预防上面，其实还有网络上的声音呢，就是我们小时候都种卡介苗嘛，预防结核的这个疫苗嘛，还有没有意义每个人去接种这个卡介苗呢？叶主任的这个提问是非常对的。我们在结核病的收进来了之后的小朋友，都会去看他有没有卡巴，有卡巴的病人，他的恢复会比没有卡巴的人要好很多，重症程度会好很多。还有人没中的吗？我们中国的卡介苗的接种率是90%以上，但是有一些医学的情况，它没法接种，比方说过敏早产儿等等。这些案例我们听的都是触目惊心幸好所有的案例经过我们结核病诊治中心都把它治疗回来了。但是我在想，对我们老百姓来讲，或者对基层的医生来讲，黄主任跟大家有什么建议给我们年轻医生、基层医生讲的？怎么样少漏诊，多发现？我们首先对于密切接触者的筛查是非常重要的，这是第一步第二个线索呢，我们指南里面对于发热2周、咳嗽2周、喘息2周的小朋友，建议要进行结核的筛查。那么第3类的人，往往结核是在合并有其他感染的时候才会被发现的，比方说新冠的时候，那一年结核查出来就特别的多，因为呢新冠的时候要拍 CT， 如果就发现特殊的影像学，同样的也是要进行结核的筛查最后一个通过病原学做病原的2代测序，结核菌如果是阳性的话，务必再去追溯它的接触史等等来诊断。这个结核毕竟是有传染性我们的医生护士大家愿意进入结核病来进行治疗。姚医生你愿意吗？我愿意的，因为我们科其实 I do 我们科严格遵循了传染病的防控的要求
实行3区2通道的一个管控。我们是全国唯一一家目前仍然是负压开着的儿童的传染病的中心。这个负压就花了我们很多钱，因为我前面提到的，治疗成功的全球年龄最小的小朋友，花了劳务费，就给医生护士的劳务费整整10万块钱1个月。这个小朋友最多只付了3万块钱，并且是包含药费的。他报销了之后，他可能只付了5000块钱。其实就我知道啊，是我们结核病防治中心本身承担了很多的这个义务，付出了很多的甚至经济上人力上的一个支出。我觉得这也是我们浙江省儿童结核病诊治中心的一个社会责任感。虽然医院现在是基本上自负盈亏，但是呢，作为公立性的医院，我们是不惜代价的。结核到底是个什么病？结核呢，是由人结核分支杆菌所引起的儿童的非常常见的慢性的感染性的疾病。它可以感染我们大家所熟知的肺部，除此之外呢，淋巴结、骨骼、颅内包括就是我们神经系统，以及呢睾丸、这个腹腔，全身的所有的部位。比方说儿童的肺炎，基本上经过1个星期的急性治疗之后呢，基本上100%是痊愈的。但是结核烂掉了就真的是烂掉了，所以我们见到的结核的残疾率接近于20%，死亡率也非常的高。在我们的病房里面，经常会碰到一些小朋友经过治疗了之后，他有可能肺功能是受损的，有可能是跛行的，也有可能呢因为颅内的有病灶。我们曾经有碰到过脑干结核的小朋友做了手术活下来了，但是呢小朋友的眼睑就一直是不对称的。所以我们对结核要高度的重视，早期去发现识别，避免不良的预后。